前年开始凉了，这儿就一直咳，咳到有痰没有？口里有点痰，是白痰黄痰？黄的吧，是一点痰呢，还是一大口痰？一点点吧，一点点痰。然后干不干，热不热，痒不痒？不凉，白天咳得厉害，夜里咳得厉害。白天可是厉害，那闻见油烟呐、烟味儿会不会加重？好像不会，是咳几下还是咳一阵儿？一性，吃辣椒加重不加重？吃辣椒好像有点加重，口干不干？口干，好像睡觉第二天早上起来口干，你这应该是燥气太重了。从西医方面说就是新冠后遗症，从中医方面说就是说你这属于燥咳。那这样的话，一般要吃药要吃多久？吃不了多长时间吧，半个月、1个月差不多，因为不是什么太大的病。